身边没有你，在我的右边是你曾经喜欢的玩具，可当我站起身来在房间里寻找你，留下的记忆带着你味道的一封信。就在昨天还一起看我们的照片，可现在让我感觉像烂剧里的主演，为什么这种事情会发生在我身边，是不是老天没能看到对你的疯癫，还想着创造你的宇宙，但现在已经被我清空，你让我整个人都冰冻，还怎么再次为你心动，为革命不是你的意愿，离开我开始新的起点，可能我还会对你贪恋，谁让你再见我的疯癫。抱歉，不应该假装看不见，回想这几年我们的爱犹如病变，现在在上演崩溃的情节，直到你选择不告别，起码现在你留下的小熊还能陪着我入眠。如果不是你疯癫，难道挺幸福的画面，所以不会后悔预测，虽然爱情还是病变，想可能是怕我难过所以忘了说再见，可怕的病变要康复